这台12年的宾利欧陆 GT 啊，这个前面减震器漏气了，在 S 店那边换一根要2万多块钱，两根加起来差不多5万块钱。下面就看我们如何花8000不到的价格帮车主高质量修复回去。最想拥起歸家的信號，在他生命裏，彷彿帶點唏噓。黑色肌膚給他的意義，是一生奉獻，膚色鬥爭中。年月把擁有變做失